Flash 制作水滴动画。今天几分钟网教你制作水滴落入水中泛开的动画。你将需要创建传统补间。第一步，新建工程，将舞台背景选为蓝色，在舞台上方用钢笔工具绘制水滴。用游戏桶工具填充界面色，按 F8 键将其转化为原件，在时间轴上第15帧按 F6 插入关键帧，按 Shift 键将水滴移动到垂直下方。第二步，选择基本椭圆工具，在水滴下方绘制一个白色的椭圆，按 F8 键转换为原件，按 Ctrl 加 C 复制水圈，在16帧和32帧上按 F7 创建空白关键帧，按 Shift 加 Ctrl 加 V 原位粘贴。再将第15帧的水圈删除。第三步，用任意变形工具调整第16帧的水圈大小。在两端时间轴中任意帧右键创建传统补间动画。在低转中任意帧上电机，在属性面板中设置为缓动-100。选中30帧上的水圈，在属性面板上设置阿尔法样式为0。第四步，按 Ctrl 加回车键预览效果。你知道吗？ Flash 动画设计的三大基本功能是绘图、编辑图形、补间动画和遮罩，这是三个紧密相连的逻辑功能，自 Flash 诞生以来就存在。